圣，月光宝，古音王如来。南无月光灯，尊圣，月光宝，古音王如来。南无月光灯，尊圣，月光宝，古音王如来。念诵一遍，能消除四种罪障。请收看《智慧菩提》。我们所要拥抱的是那颗圣洁清净的菩提心，所要放下的是那些在生死轮回中不断累积的执着、烦恼与恶习。无私的慈悲能够将自我放到最低，无我的慈悲心不仅有助于我们不断突破自我、丰富自我，并能实践菩萨利他的伟大情操，利济有情。住于慈悲心的人，不会受到刀、毒、水、火等的伤害，世间的一切灾难也无法伤害安住在慈悲心的人。保持慈悲者，实践慈悲者，一定不会遭受灾难、横祸等伤害，并且一切实处都将吉祥。我们要以悲心克服加害我者，以慈心克服心怀敌意者，以忍辱克服侮辱我者。
以真诚克服重伤我者，以包容克服与我对立者。放下就是解脱，慈悲就是快乐。放下是指我们所知、所处、所见的一切都不是真实的存在，诸法都是藉由因缘等条件所聚合的幻影。什么是永恒的真理？慈悲就是真理。慈悲是对那些还不知诸法皆空的一切生命，因为无知仍在生死轮回中遭受生死之苦。而升起的怜悯之心，这就是悲与智的结合。超越爱憎是慈悲的重要特性，修持慈悲心就不能有特别自私的爱与恨，这就是舍心。愿亲平等就称为舍。如果我们还有自私的爱，就不可能产生真正的慈悲心。佛陀教导我们必须舍弃对立、分别与怨恨，才能战胜自我，发展无私的大慈悲心。
幸福之道就是培养慈悲心与菩提心的利他德行。想要追求快乐，从今日起就开始以慈悲心与菩提心。来面对一切逆境，完成每一件事。如此，我们将走入生命中的最佳幸福了。我们每个人心中都蕴含着一颗慈悲的种子，只要引导、启发与教育，就能不断的成长茁壮。慈悲并不是我们人生需要另外学习的课题，而是我们本来就具有的潜能。我们只需开发慈悲的潜能，就能轻松快乐地过着慈悲生活。如果以恨、以抱怨面对，就失去全世界；如果心中有爱、有慈悲，就身在极乐。慈悲必须要有愿力，就是承担的能力，使众生离苦得乐的绝对责任。如果怀恨、常抱怨，那就身在恶道，是心灵的癌症，心灵的地狱。
保有慈悲心的人，才称得上是真正的勇者。真正的勇者不需要外在的盔甲来武装自己，以真诚的慈悲庇佑一切弱者，才是一位真正的强者。慈悲是心灵的净土，心灵的春天。透过发愿来成为我们慈悲的动力。我们准备开始实践菩萨道时，就要升起希求成佛的决心、菩提心。我们确实升起菩提心时，光明的大旗已在飘扬。慈悲与智慧圆满结合的心境，就像修行者的心脏，是一切动力的所在。慈悲是情感极致的表现，智慧则是理智圆满的展现。悲与智的圆满融合，才是修行者安乐的根源。
良与慈悲的修持极为重要，他们就像是人生的手足和眼目一样，缺一不可。因为善良和慈悲是一切平安与喜乐的泉源，所以当我们遇到顺境或逆境时，都应以善良正面、慈悲大爱的心态来面对。我们升起一念利他的慈悲心时，就像点起一盏心灯，不仅照亮我们自己，也将温暖他人，照亮世界。怀着慈悲心能够照亮他人，相反的，如果怀着恶心，也将会损害自己，伤害他人。佛代表清净、慈悲与平等心，我们念佛就是庄严自心，让我们的凡夫心如同净土一般，充满慈悲、光明与智慧。认识台湾救狗协会及救狗园区，基于众生平等、慈悲相待之理念，慈悲置业于2007年成立台湾救狗协会，原本是以收容弃养之流浪狗为救护对象，使其免遭扑杀，后因收养的流浪狗日益增多，进而成立专门照顾流浪狗的养护园区。然而，园区的扩建速度仍旧赶不上流浪狗的快速增加，于是另安置近300只狗儿，迁移到中华护生协会的两所园区，令其获得安养。于2014年7月份统计，救狗协会至少救护了超过8000只流浪狗，目前与护生协会共同护养近1000只的狗儿与养护园区。除了救护流浪狗之外，救狗协会并长期提供素食狗饲料给其他照顾流浪狗的爱心人士，亦经常与护生协会合作，透过各类相关活动，呼吁大众重视生命，爱惜生命，使人与万物之间
皆能互爱共存，消弭暴戾之气，促进社会祥和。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梁皇宝忏暨余伽堰口法会，恭请法务指导僧众主法，日期9月19日星期日上午9点开始，地点云林观音讲堂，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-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，电话05-633-1565 05-633-1565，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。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火车。生命文化基金会自成立以来，秉持着广传佛陀三乘法的精神，致力于佛法的推广与传播，不断地制作多元的佛法节目，透过 MOD 及网络影像平台传递佛陀的教法，散播如来悲智的法音，以滋养社会大众的心灵与觉性，并增进各语系佛教之间的互动及学习，愿使正法常住人间。佛所行赞中说，佛说一切师，法师为最胜，人思行才师，行法师者难。敬请各界大德发心护持电视弘法基金，一同成就广传佛陀三乘法的慈悲大愿，以让更多人能够得闻佛法，一起走向菩提之路。感恩您的共襄盛举，您的发心护持必定功不唐捐，聚沙成塔，福慧圆满。户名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，台湾邮政划拨账号19965232 19965232，银行网路转账，银行代号005土地银行，转账账号012-001-197-388 012-001-197-388，转账后请将个人账号后五码、收据开立姓名、联络电话、地址传真至总管理处03989-8787，或 email lifetv.net@msa.hinet.net， 服务电话03989-9319 03989-9319。见光庄严论云，发心为利他，自取大菩提。菩提心的体性是为了利益众生而自取圆满菩提啊！所以看到众生苦，发菩提心，我一定要帮助众生，所以我一定要成佛啊，自取大菩提。这个就是菩提心的体性，为了利益众生啊，自愿要圆满菩提。所以我想我们大乘的佛法的目的叫有没有这样的心啊？很多人说他要来出家，然后有时候你问问他为什么要出家，他的出家跟菩提心不相应，然后他是找一个安顿的地方，哦，你们这个环境也不错，也不会被欺负啊，然后他就来出家。那基本上佛教也不反对，但是在一个菩萨团体里面呢，就每个人都要发菩提心，不然就会互相影响啊。所以不分在家出家都应该发菩提心，发菩提心来念佛才能够真实的啊往生。